秋夜独坐，唐·王维。独坐悲双鬓，空堂欲二更。雨中山果落，灯下草虫鸣。白发终难变，黄金不可成。欲知除老病，唯有学无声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独自坐着悲伤，双鬓已白，在秋夜空堂上将近二更，山间野果在秋雨中落下，草中虫子到灯下来低鸣，头上白发始终难以变黑，炼丹中仙药也至今未成。要知怎样消除衰老疾病，唯有学佛修成不灭不生。